即时新闻综合报道。智能手表在市面上早已不稀奇，甚至有厂商推出为儿童专门设计的智能手表在市面贩售，但德国电信监理机构在今18日宣布，德国全面禁止贩售儿童智能手表，因为这项装置违反了德国严格的反监控相关法律。根据路透报道，德国联邦网络局 Federal Network Agency 会禁售儿童智能手表，原因来自该手表能够将附近的环境音录下并发送出去。此功能原先是设计给家长用以掌握孩子的动静，但此功能同时衍生出隐私权的问题。联邦网络局局长霍曼 George Hellman 表示，透过应用程式，父母可以利用这种手表来秘密监听孩童的环境，他们因此被列为禁用的发送装置。霍曼更进一步表示，根据调查发现，有父母会利用此功能监听老师上课的内容。德国联邦网络局表示，目前已掌握数个线上贩售儿童智能手表的公司，并对其采取行动，但联邦网络局仍未明白点出这些公司的名称。联邦网络局同时呼吁家长应销毁此种手表。德国联邦网络局在今年二月就曾经售获一款联网娃娃凯拉，并称凯拉是一款间谍装置。凯拉会录下儿童的对话，将儿童提出的语音问题透过无线传送到数位装置上，再转换成文字搜寻，最后将得到的答案由语音播出。联邦网络局当时表示，若凯拉的软体遭骇客入侵，可能泄露个人资料。